经常用脑，多喝六个核桃。本节目是由核桃乳的领导者六个核桃独家特约播出。在公布今天的最后结果之前，我们要和 TFBOYS 共同完成本季梦想新搭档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有请梦想公益加油大使 TFBOYS 为我们带来《梦想起航》。梦想起航那一秒，翻起我。 为你心骄傲，这个傲时刻，脸上微笑绽放，要让全世界知道。一路有你的记号，是彼此最坚强的依靠，毫无保留不停，到最后一秒，骄傲的青春共同打造。唱唱唱是我们的讯号，那就是追逐勇。 我想要，我要让全世界看到，梦想起航，就算是风浪滔天，也要大声地唱，不怕前方有再多险阻，筑梦让中国更强，放手翱翔，张开翅膀，在此刻，梦已无可阻挡，坚定着心。 想起航，就算是风浪滔天，也要大声的唱。不怕前方有太多险阻，筑梦让中国更强。放手翱翔，张开翅膀，在此刻梦里无可阻挡。坚定着希望，勇往直前，梦在。 不怕前方有再多险阻，筑梦让中国更强。好手好翔，展开翅膀，在此刻梦里无可阻挡。坚定着希望，勇往直前，梦在未来绽放。梦想起航。 大家好，我们是 TFBOYS。我们梦想新搭档第二季推出“叫醒耳朵，一起唱”这样一个公益行动。这个公益行动其实非常的简单，找到十个以上的听众，然后给他们唱一首你最喜欢的儿歌。我们用视频记录下这个现场，上传到社交网络，然后你再点三个。 你的朋友在二十四小时之内去接力完成。如果你唱不出儿歌，或者说你找不到十个以上的听众，那么请你至少为我们的这个听障儿童的这样一个捐助基金会捐出一百元钱。我们希望这样一个公益行动，一方面是争取更多人对听障儿童这个群体的理解，另外一方面能够争取到更多的支持的力量。 今天在这个台上，将由 TFBOYS 作为这个公益行动的第一发起推动人，让更多的孩子能够听见声音。谢谢你们。现在我们要请 TFBOYS 先抛砖引玉，选不如选一个现场的观众吧。预备，开始。有没有？有没有？停，停。 先自我介绍一下，你叫什么名字？从哪里来的呢？啊、哦，我从湖南，叫于毅。好，TFBOYS，你们三个谁最会拍视频？他们俩。你撇得很清嘛？啊？<laughs> 啊他们俩。你想让谁来帮你拍这段视频？中间那个。<laughs> 你要唱哪首儿歌？告诉我们。 来，喜羊羊，预备！别看我只是一只羊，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天空的心情一样奔放，天天的追着太阳。谢谢。好了，希望你们能够从现在开始，把这份爱心的公益游戏传递下去。谢谢。谢谢好。 TFBOYS 已经选了一位观众了，接下来第二位，你们要选的是小小撒老师。第三位呢？第三位，凤凰传奇请、哦、你们选了一个很有传播力的组合。第二个点的是我是吗？是，感谢你们把这个接力棒交到我手里，我一定好好的把它传递下去。所以我要唱一首，不过我一唱这个歌曲，立刻就会暴露自己的年龄。 呃，我要唱一首《春天在哪里》。三、二、一，Action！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春天在那小朋友的眼睛里。这里有红花呀，这里有绿草，还有那会唱歌的小花。 朋友的眼睛里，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这是送给孩子们的一份礼物。好，然后我再点三个人。第一个人我想到的最合适的，是两个孩子的爸爸。 超，我<抄>，哦、邓超，邓超，请接招。第一位了，第二位，杨杰。第三个，羽毛球场上的王者，林丹。二十四小时内，期待着我这三个好朋友把这个接力棒再传下去。谢谢你们，我和所有那些听不见的孩子一起，在梦想新搭档等着你们。谢谢，谢谢,谢,谢 如果您也想奉献一份爱心，您可以打开支付宝钱包的爱心捐赠。